你一定要记住啊，很多宝妈想蒸多宝鱼给宝宝吃，但蒸出来的肉不是硬邦邦的，就是没熟透。改好刀的多宝鱼装入碗中，底部放葱去腥，垫上筷子受热均匀。每天分享家常菜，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鱼面刷上1层油，这样蒸出来的多宝鱼洁白嫩滑。放葱姜去腥增香，上锅蒸8分钟，再放入切好的三丝，浇上99度热油，然后围着鱼边淋上蒸鱼豉油即可。这样做的多宝鱼，你家宝宝吃了笑哈哈，你也做起来吧。